天现货市场由卖转买，买不多，买了40几亿，但是今天外资买超的个股有玄机了。外资今天买超第一名叫做星光金，买了3万多张。为什么说有玄机？来看到今天星光金的分时，12点半之前如如不动，突然12点半旱地拔葱，这么一拉7%，而且资金快速的簇涌。来看一下 K 线哦，今天星光金拉了这根红 K 棒，出了一个好大的量，少说是近几年以来在单日的最大量。发生了什么事？有人说半路有人抢清了，是谁？下午3点55分，中信金发布了重大讯息，他们说他们已经向金管会申请要投资星光金。所以这会儿本来说星星病、台星金、星光金礼拜四的董事会可能会有合并的最新进展，今天杀出了中信金。惠子老师，请您上台来。这个戏接下来会怎么演？我要问的是，星光金的股价昨天说星星病有进度，就已经先涨了，今天又拉了一根长红棒，接下来会怎么走？对，所以今天的话呢，完全就是反映在盘中呢，尾盘就已经传出来下午要发重大讯息的这一件事情。好，所以今天的话应该看到有很多短线单也进去。好，所以的话第一个来讲的话，今天拉出一根红，可以看到今天量是比较大，那明天的话会靠近之前的高点。好，所以预期明天的话呢，震荡可能也会比较加剧。好，为什么呢？因为这件事情，我们从刚才看到，就是呢，中信金表态后，他要去怎样？他要去这个投资这个星光金。好，那简单来说，就是他想要抢金就对了。好，但是重点呢，就是第一个，这必须要先经过金管会的许可。对，所以呢，许可之后才会有正式的条件进来。好，所以的话呢，就是说，如果正式进来抢金的话，当然对于他的这个售价，好，就是呢，这个他的价的条件会比较好一些。好，但是呢，目前来说这件事情，我觉得后面可能还有相当一段时间要走。哈，为什么？因为第一个，你必须要金管会准许。那再来要条件出来，再来还要过什么星光金董事会的同意。那星光金的同意的话呢，那星光金董事会里面呢，台星金又占了很大的比重。好，所以这里面的话就是呢，你董事会会不会通过？这里面的话可能就还会有一份征战。好，所以长线来说，我觉得这可能不是一两天，短线就可以拍板论定的。好，所以今天来讲的话，那既然进来了这么多的筹码，那明天来说的话，也有可能有些短线客会先出来。那我问的，如果说这个戏还会再演下去的话，如果金管会先点头，那中信金就要把聘金拿出来了。那聘金如果还不错的话，对，星光金往上空间有多大？对，因为第一个来讲的话，它净值是16块钱，所以我觉得它其实是远远低于净值的。只是它以前就是两个，就是星光金、台星金自己家里并，那自己家里并的话，你就可以不管净值，基本上的话你讲好我讲好，大家 OK 就可以。所以现在如果有外力进来会更好，就是说呢，大家就可以看，就是说，如果它拿出来条件是更好的话，那么事实上的话，你公司高层就应该要去怎样，就应该要正式去看待这两个条件，哪一个更有利于股东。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来说，如果两个都是公开来竞争的话，那么我觉得来对星光金来说的话，那对股价长线是有利的。好，所以大家如果比武招亲的话，这对于新娘来说，她就是待价而沽。对，没错。所以她还是有一点空间，只不过在今天，很多人已经就冲着这个消息进去了。Okay. 所以的话呢，明天来说的话，也可能会有一些人短线就先获利出了。你建议，如果我看好未来的上涨空间，操作要采取什么的策略？我觉得操作上来说，你还是拉回到五日线再看。因为基本上来说，你如果扣掉今天这一根的话，那这个星星病的题材，它事实上在今天早上报纸也写很大，可是它股价其实没什么动。好，所以的话，这个外力的刺激可以有多大？好，那我觉得可能这个需要一点时间。好，所以还是拉回来的时候再布局比较好。好，因为我们现在在录影时间下午的时候，只有中信金发重讯，接下来我们紧盯着星光金、台新金会不会有最新的进度，我们明天再跟您做报告。这是今天外资买超第一名的星光金，还有台积电。虽然今天台积电如如不动，但是台积电今天大日子了，下午5点钟正式展开在欧洲厂的动土典礼了。这是台积电在欧洲的公司叫做 ESMC， 这些是股东，有台积电、有德国政府、有 Bosch， 还有英飞凌跟恩智浦。今天的动土典礼大咖入席，包括了德国总理肖兹、欧盟执委会主席在今天也亲自与会，还有台积电的总裁魏哲嘉也亲自出席了。虽然台积电在今天股价没什么动，但是惠子老师说看的是后面，未来在9月4号有一场国际半导体大展了。我们昨天也跟大家预告，这次的大展很多的国际大厂都会参加。惠子老师，是怎么样牵动台积电接下来的走势？是，所以呢，事实上台
台积电每个动作大家都非常非常的关心，因为台积电目前的话在先进制程的这一块基本上它已经是遥遥领先别人，但大家更关心的是呢，你接下来的进度呢会不会更强，会不会更好，那你这个优势是不是能够保持。好，所以呢台积电这一次的话呢，我觉得它的重点还是会放在它的先进制程上面，就是说我接下来制程的演进还有一些新技术的发展。好，所以呢这一次来讲的话主题确实也在这边，因为 AI 晶片它会带动很多东西，那这里面包括先进制程 FOPLP 然后 CPU 然后化合物半导体，这一些都是这一次的主题。好，所以我们看到就是说呢，以目前来看的话，台积电本身虽然今天是如没有动，但是呢事实上我觉得台积电这一波它事实上已经反弹了相当大的一个幅度。对，那你如果看美国 TSM 的话，那 TSM 其实它已经反弹到这一波它已经反弹过了 0.618 了，所以它事实上已经不是叫做一个反弹，它是真正的回升。好，所以呢用这样来看的话，我觉得台湾的台积电呢事实上也是很有机会去重回四位数以上的。那我们怎么跟着国际半导体展来找股票？好，所以我们看呢这个焦点既然在台积电跟所谓的新技术，那我们就要注意啊，现在的话因为时间也到第三季的这个下半段了，所以本来大家就是会看明年的趋势。好，所以第一个我们先讲台积电来说，当然台积电概念股很多，从上到下呢，你从先进制程到非先进制程，你从厂务到一般的设备，各种都有。好，那这里面的话我们今天跟大家聊一聊，就是说你的指标还是会看在什么 CoWoS 相关里面纯度比较高的公司，纯度比较高，对，就是你到底占它多少的营收比重。好，所以的话我们看出来的话这几家公司里面，好，那像是星云来讲的话，事实上大家会发现哎，它好像就是呢很大家还是看得很好，可是走势就是比较慢一点点。为什么呢？因为其实它比重就没有高到那个程度，比重不高，对，它有一些东西是属于代理的部分，所以比重没有这么高。那再来的话你看比较强的就是这种比重比较高的，比重比较高的是不是都是这一波现在创新高的股票。好，所以的话呢我们还是要回来看，这就是纯度的概念。当然的话你越纯它的获利贡献可能就会越大，成长性也可能会越高。好，所以呢这几家公司来说大家都做不同的部分，好，包括的话呢就有些是做清洗设备的，有做点胶啦，那再来的话有些是做这个传输的这个载体的这个传送的部分，然后呢再来的话你可以看到的话他们东西都不太一样。好，所以我们来看就是说我们挑几个来看比较指标性的。那万润因为刚好就分盘交易了，而且呢这一关就是20分钟，所以呢这个被关进去之后的话这两天稍微有休息，那刚好休息的时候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呢这个趋势走完了没有。那第一个来讲的话呢就在 CoWoS 的这一块，它就是点胶机跟 AOI 的这个自动光学检测。好，事实上现在有很多东西都把 AOI 结合进去了，好，但是 AOI 我觉得在后面的东西其实越来越重要，因为你会发现很多东西其实都少不了 AOI， 因为你越做越小了嘛，所以你不管年晶也好了，或是其他检测，你差一点点，其实就是那就整个就会坏掉。好，所以的话呢，现在你会发现 AOI 的概念其实也越来越强，它也跟其他东西在结合。那再来的话呢，现在就是第二批的 CoWoS 订单这边，现在目前看起来说，我追踪到的东西呢是这个订单的部分是翻很多上来。好，那因为这个有一些区块就是很固定，而且因为台积电有一些委外下去，包括说你有些委外下去的时候，事实上现在的就是产业界在讲的东西是说，它有可能会希望你是指定供应商。八月的话呢，这个 EPS应该是蛮高了，因为他已经公告七月数字也不错，那八月应该还会再上来，那这样看起来的话呢实际上他的获利成长就会非常高。好，所以呢这就是呢因为短线是二十分钟交易，通常会怎样，第一天就是会休息一下，是，那休息一下之后的话大概震荡一下之后就会慢慢走高。好，那趋势来说的话我觉得这个还是一个蛮指标性的公司。我们来看一下万润，今天收332块钱，对，所以你看的话呢他事实上到前高附近刚好就遇到了分盘嘛，二十分钟，那二十分钟会怎样，理论上就会休息一下，那我把时间把它弄短一点点来看。好，所以弄短一点来看的话，第一天是不是拉回来？对，第二天今天有没有破昨天低点？没有，就已经没有破昨天低点了。好，所以这就是怎么样呢，这个低阶力道已经开始出来了。好，所以我觉得再去过高点的几率其实非常高，因为你从产业趋势来看，那么今年到明年大成长应该都跑不掉了。所以我问这个 W 还是有效的吗？对，我觉得是有效的。所以的话当然你如果成立的话翻上去的幅度就大了，这就后话我们下次再说。Okay， 那接下来的话我们再看下一档的话，看谁呢，就是君华。那君华这个也是，就是说呢他们其实都结合起来了，就是挑拣机晶片挑拣机跟 OI 也是结合起来了。那这一块在台湾的市占率它本来就很高，那年晶机在两岸的市占率也很高。那再来的话呢就是呢今年到明年的订单也是加倍，那 EPS 的话成长力道也很强。所以的话呢这就是呢我就回到我刚才讲的，因为你的纯度很高。来，我们回到上页，君华台积电的纯度
大于50%，大于50%。对，万润也是大于50%。红树其实也蛮高的，而且红树后面还有那个药水，它那个药水在先进制程的药水，后面如果开始它子公司做那个嘛，那如果后面的话开始加大贡献的话，那其实对它又是另外一种动能。来，君华来看一下均线。所以的话，来我们来看看君华来讲，已经准备要去创新高了。好，所以的话呢，其实这一波哈，你看有很多真的很强的股票，好，他们这一波大盘打下来的时候，其实它都只有回到前面低点附近而已。好，这为什么呢？因为大家都知道你的这个后面的成长力道是很强劲的，那所以的话呢，资金它就会先去接一些比较明确的股票。好，所以的话呢，那目前来看的话，这个底型也是打出来。那现在的话，短线上的话，这里有个缺口。那这个缺口的话，现在目前来讲还是守住之后继续往上走。那这意思就是什么？因为它的分盘交易已经快要结束了。对，好，所以分盘交易结束之后，这个大哥关完之后会怎么样？对，我觉得大哥关完之后还是大哥，就是呢，应该还是会非常强。所以呢，来这个我觉得是指标股，而且是目前来看的话，程度跟成长性都很明确的公司。OK， 这是均华，好，程度有50%。来下一页。好，那再来的话，我们就换另外的话题呢，就是这个 FOPOP。那 FOPOP 的话，因为大家也都知道一些，所以我们就简化去讲，不要讲的太多重复的。好，那重点就是说呢，其实它跟原来的这个扇出型晶圆级封装，好，就是说呢 FOPLP 哈，然后呢跟以前的东西去比的话呢，它其实就差在里面的那个材料，好，就是说呢 FOPLP 就是这个 P 字不一样啦，好，这个 P 就是 panel， 对啊，那以前的话不是，以前的话就是用细的材料，好，细晶圆。那所以的话呢，那比较起来的话呢，他们好处就是他们都是可以怎样，他们做这么大块之后，它其实都是可以有这个电信的这个电器的性能跟它的 IO 的密度可以提高，所以面积更大，对，面积更大，更低，对，但重要的是它的成本也更低。好，然后所以其实已经有人在用了哈，因为大家会想说，哎，台积电还没有开始正式在采用，那其实别人已经开始在用了。好，所以的话，现在包括三星，其实它已经有在应用在它的有一些的这个 APU 的部分，然后再来还有包括 NXP 哈，就是 N智浦其实也已经开始用了，然后再来高通也已经小量在采用了。好，所以的话呢，你才会看到就是说群创扩厂要扩很大这一块的部分，它要再扩很多，就是因为呢台积电还没开始，但是其他东西已经先上来了。扇出型面板封装原理就是呢，之前的时候我们是用晶圆，也就是说呢，我们就是说，其实这个字我们可以把它拆开来看，它就是一个叫做扇出型，一个叫做面板机，就这两个。好，那扇出型的话，我们就扇出型跟扇出型去比。好，就是说呢，我们就先不管它啦，那就是说呢，那跟原来的叫做面，基本上叫做晶圆级，那晶圆级去比的话，晶圆你是不是坐在晶圆上面？对。那晶圆上面的话呢，基本上你就把它放上去之后，那放上去之后再把它切开来嘛，对不对？那这里面的话，你当然就很多角的地方就会浪费掉，对不对？那所以的话，你就看边边角角全部都浪费掉。但是你如果做成一大片的时候，这些东西都不用浪费掉，而且呢，我基本上这整片在做的时候，它的成本又更低。好，所以的话呢，你在做起来的时候，你看我这样子的一个两个东西放起来，可能就只有占这样一小部分，我后面还可以做更多。好，所以这第一个来讲的话呢，就是说在整个的技术发展上来说的话，我觉得是将来它一定会来的一个趋势。是，好，所以呢，目前来说之后台积电也会用这个部分。谁在做？那所以我们现在看好这个看下一页来说的话，那相关的话就是相关公司，我们要看一下实质上的进度。好，就是说呢，到底各自走到什么样的程度，然后有哪一些订单，或各自专注在什么领域。好，所以第一个的话，我们现在看的话，就是说，比方像东杰，那东杰它的重点就是呢，它本来就是做雷射这一块，雷射是它的长项，所以它包括雷射线路修补啦，还有玻璃载板，就刚刚讲的那一块，这个玻璃整片的切割，还有上面的钻孔等等，还有这整块的那一大片玻璃上面的这个边缘的修补，还有这个雷射的玻璃。好，因为你弄完之后，你要把那个整个玻璃把它剥下来。好，所以这里面的话呢，它其实专长就在这个部分。那这部分来讲的话呢，其实在 CoWoS 也会用到，其实 CoWoS 也会用到，因为 CoWoS 也是需要这些雷射的部分。好，那所以的话呢，它其实跟最早跟群创合作，所以的话你看哦，像群创来讲，群创它自己在 FOPOP 这边的话，它现在是1000片左右，但是呢，它年底要到3到5000片，它明年要到1.5万片。所以东杰等于说有面板扇出型封装，也有 CoWoS 的双题材。对，他们其实很多都是有双题材的。好，所以的话呢，那它这个双题材的话又跟君豪有关系，因为它也是君豪基图系联盟。好，所以你看到君豪相关的基图系联盟，其实最近都在创新高，包括君华啊、君豪、智胜，其实都是创新高。好，所以的话，我觉得因为股价相对也比较低，就来看一下东杰。好，所以我们看其实都陆陆续续缺口都已经封闭了。那封闭了之后，短均也开始上来。那你可以看到成交量其实也很漂亮，开始上去。然后啊，这是外资哈，那外资有一些回补。好，所以的话呢，你可以看到的话，我觉得有很多股票的话，它拉下来有没有？他们其实都是遇到像这个也是遇到支撑就守住了，有没有啊？这个位置距离它也很近，所以有一些这个股票在这次打下来的时候，大家是快到支撑就下去买。
好，所以你会发现有很多人都是还没碰到支撑，他就开始往上拉了。或者像东杰这种股票，还有机会让你上车吗？这种怎么上车？我觉得其实他今天早上你看就是一个，他就是让你上车了。你看他今天早上其实他是怎样有打下来的，有一度有下来一点，然后我们把它放大一点看哈，来，你放大一点，你看他是不是有一度要往五日线去碰，连碰都没有碰到就被接走了。所以这种只要拉回五日均线，就可以考虑上车。对对对，我觉得都可以考虑上车。OK， 那我们看，其实每一家都稍微有点不一样哈。那我们再看看晶彩科，那晶彩科的话呢？它这里面做的就是光学检测，还有包括晶圆外观检测。好，那晶圆外观检测也蛮重要的。好，你到面板的时候也是一样很重要。好，那所以的话呢，因为你如果一开始的时候你把这些东西做上去的时候，它其实很容易会有一些边边角角的问题，那或者有些翘曲啦等等之类的。那这些东西的话，其实你如果没有用好的话，那其实后面的话，它后面的制程就会受影响。是，这里面还有包括 CoWoS 跟 FOPOP 的设备都会用到。好，所以其实呢，就是有些这个这一次我觉得概念其实是有一些接近的。就是说你的某一些技术，它是在先进制程，不管是 CoWoS 也好，或是 FOPOP， 其实都会用到。好，所以我们看晶彩科的话呢，它就还没有创新高。好，那还没有创新高的话，你看它也是一样，有没有？它就是要慢慢打底出来。好，所以我觉得的话，今天你看它的量的部分有没有？它量部分已经开始挑战前面的量。可是这很好玩，就是说呢，你仔细看哈，它底部出量出在哪里？出在这个位置。对，它出在这个位置。所以事实上，它的这个如果以波段来看的话，它的大量都没有真正跌破。好，所以这表示什么呢？表示事实上。这个中线的人都还是持续在看好之中，好，所以我觉得这一类型的也是应该很快就会去挑战前高了，很快就会挑战前高，其实也很近了。然后过前高之后就万里无云了吗？过前高之后你就注意，它如果说如果有爆量的话，那短线可能就震一下，好，但是我觉得也还不会就这样结束，好，所以的话，当然你是极短线操作，你就看一下，如果爆大量，你可以先走一下，但是拉回来还是可以承接。OK， 来友威科呢？好，那我们再看友威科哈，那友威科也是这个区块里面，但它就是包括它的专长就是在真空相里面，好，真空里面的见度。然后包括呢，这里面的电浆建度、蚀刻设备这些，它已经也是有出货了。你们，我们刚刚像东杰，它已经是怎样跟群创已经在合作了。然后再来的话呢，刚刚讲到这个友威的话，它是已经出货给 OC 半导体了。所以大家讲说，哎，这个台积电还没有开始用这块就不能玩吗？其实也不是，因为事实上人家就真的已经出货了。因为我们刚刚讲嘛 ，NXP 就已经在用了 ，NXP 就是 OC 的嘛。所以的话呢，你看到这里面包括台积的 OC 的半导体跟台湾面板厂，它是确实出货了。那台积电的部分，我觉得之后也是非常有机会。那也是。像 CoWoS 跟 FOPOP 两个东西都会用到，啊，第二季的获利已经到了1.72元，来，今天收112块钱，对，创高，对，也是创高哈，所以他们都有这个特色哈，大家有没有发现？就是呢，他们其实都是一底比一底高。来，我问哦，创高拉回是给你上车还是给你跑的？对，拉回的话，你就在五日线附近，我觉得都是给你上车的。好，所以的话，大家会觉得啊，涨这么多了还可以上车吗？但大家要知道哈，就是呢，就是说新的东西它为什么会比较强？哈，就是说它的这个。股价会比较强，或者是它就可以一直创新高，就是因为呢，你现在是到了今年的第三季嘛，那你接下来到年底的时候，它又会更明确。啊，万一在这个台积电他们的这一次的半导体展上面，又把这个蓝图又重新再讲了一下之后，或再宣示一下，我将来就是这个东西怎么做，我要什么时间要到什么样进度的话，你又会有一个刺激，所以它一直有后面的东西，它又要。在等在后面，所以我觉得，因为他们有个特色就是呢，你如果从题材来看，他们其实都比 AI 伺服器那些要来的更新，所以这是筹码上的优势。OK， 好，有位哥来最后档怎么看新科？然后再来看新科哈，那新科它也是真的有出货，而且它是里面它有需要一种合金载板，那它也是独家供应，到目前为止它就是独家供应。那所以的话呢，你看哦，它自己上面的量是上半年它出300遍，下半年它要出1000到1200遍，这样是不是乘以四？好，乘以四之后，明年要2400遍，是不是又乘以二？对不对？所以的话呢，你说他们的东西其实就是非常明确哈，因为你现在是还看到台积电还没有正式进来，如果台积电进来之后，你大家量又要上去，所以这其实就是呢，为什么他们会这么强？因为现在只有一部分在用，他们就已经开始有时机了。今天又创高了，今天也是创新高。这个后面也还有戏吗？有戏，但是呢，它因为它的位置比较高一点点，好，所以你操作上面的话，就是连续两红之后你就不要追，这样两三红就不要追，两三红就不要追。但是呢，两红之后休息靠五日线，你就可以布局了。好，那再来的话，我们看相关公司里面。我们现在看进度，因为这些话可能大家也都听过，那我们来看看大家现在呢，哎，经过了这一两个月之后进度有没有更新，所以我们来看第一个在光胜，光胜的最近会比较强，或者是说反而比较期待，原因就是它之前就是 Google 订单，那 Google 之前上半年是短单，那现在看起来短单已经变长单了，对，所以的话呢，这里面来看的话，获利还是可以维持相对不错，然后再来的话，它的菲律宾厂，我们刚刚讲其实这一块也在去中化，所以去中化的话当然对它来说就相对是受惠，然后再来的话，像联军的话呢，它的重点就是甲骨文的订单。那甲骨文订单目前来看的话，哎，也确实是已经
稳稳拿到。那所以现在来看的话呢，它的八百G也是要准备要出货。然后再来的话就是潜艇，好，那潜艇的话呢，它就比较在利基市场。好，所以的话，它的重点是现在大家看的就是呢，八百G明年会不会正式出货？然后再来就波洛威，好，那波洛威的话呢，为什么今年也很强？好，那它一个重点就是呢，它在美国。然后再来的话就是怎样，就在辉达的供应链。好，所以这是新的进度，那我们可以做一个这个进度的更新。来，我问一下两档哈，量比较大，来演联军，联军接收138.5块钱，最近联军的姿态其实比大盘是强的，对，联军后续的操作策略，我们看哈，它比它强哈，但是呢，你可以看到的话呢，它之前在这里是不是有一个相对比较高档的区域？对，好，所以它在这里是不是就慢一点点？对，对不对？因为慢一点，为什么呢？因为它已经接近到这个区块了，所以目前来看的话，你看它的量能哈，它的量能来说，我们把它删掉，好，它量能来看的话呢，来，好，删掉之后放大一点哈，那放大一点。来，你就可以看到的话，它的量其实都是慢慢的，为什么？就表示说它还没有要马上去突破它。好，那今天的话稍微出一点点量，但是又留点上影线。好，所以的话呢，我觉得你可以稍稍等一下，等这里上来，因为显然只有一个五日线的支撑，对它来说好像又不是那么够力。好，所以如果等它靠近一点的时候，两条线一起支撑的时候，那个时候再去冲前面的压力的话，我觉得可能会更容易过一点。好，这几档里面的话呢，波威的好处是什么呢？波威的好处是你把今天这根拿掉的话，它其实是相对低位接，也就是说呢，它是相对没涨到。对。所以今天来讲的话，我觉得今天应该是市场派里面的今天的重心。那意思就是说呢，所谓市场派今天的重心，就是说我觉得应该有一些隔日冲。然后呢，那所以如果这样看的话呢，因为市场派看到这种线会喜欢嘛，你知道吗？就是说你所有线连在一起，昨天一点点没过，今天一开高就过了，一开高就过所有的均线，然后你又在这个位置，这个很容易市场派就进去。那进去之后的话呢，今天上去，那明天再冲上去的话会有压力，我觉得会有压力，先不要追，或者你等中场之后，就在一开始早盘的时候特别注意，如果量比较大的话，就先等一下下。但是呢，我觉得长线的趋势还是往上的，是。所以如果震荡整理过之后，还是可以偏多操作。了解，谢谢惠子老师，请回座。好，这是台积电未来延伸出的题材，提供给您做参考了。台积电其实已经领先大盘，把股灾之前的高点先站回去了。还有一个半导体的龙头叫做发哥联发科，接下来大哥如果先动，有哪一些的 IC 设计股后来居上？休息一下，宇哥告诉你。投资市场瞬息万变，今天的利多很可能就成为明天的利空了，所以怎么样随时能够掌握最新讯息，重点是做出专业的解读，而且化为精准在操作上的多空判断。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前线百分百每天带你掌握全球最新讯息。